台语字真趣味，乡亲啊，孝歌，台语安尼写孝歌。孝歌原本的意思是祭歌，祭拜着孤魂野鬼，有善意，有慈悲。但是演变到尾啊，煞变做真粗俗，叫人甲物件摕去食，讲啊做摕去孝歌啦，要孝歌，这摕去孝歌啦。这是一个负面的意思，有轻视、看无目的的意思。啊，那老一辈的时代会讲啊做孝歌路，孝歌路。你煮到这点菜，敢会孝歌路的？你做这种代志，讲这种话，袂孝歌路啦。就是咧形容食物不堪入口，东西不堪入目，人品不堪闻闻，就是所讲的话、所做的代志，伤过离经叛古咯。孝歌的孝不好，俗语讲欠钱怨债主，不好怨爸母。家己欠人钱，颠倒怨叹债主来讨钱；家己无友好，颠倒是害惨爸母对家己无好，就是唔知影反省，拢甲责任撒互别人。孝歌的孝，孝呆有一句俗语：灵不灵看五行，人孝呆看面就知。虽然面上未当完全准确来预测一个人的未来，但是会使做参考，互咱更加了解到一个人。今仔日的台语字孝歌实在真趣味。